因为我到死都要十八岁。没错，我新专辑啊，到死都要十八岁。来宣传一下。好，全都想问蕾蕾啊，就是你在拍片的时候，给你最大的精神支柱是什么？我的家人吧，我的家人和朋友。是你的家人，所以你在拍片，你说心情低落的时候，都会跟家人通通电话。想到他们跟你通电话，就会让我再有那个动力再继续工作下去。OK。还是希望大家喜欢我们新专辑的，一定要支持正版，真的，对不对？多多支持，也希望两位今天玩得愉快喽！谢谢两位，谢谢两位，希望玩得愉快，谢谢。好，接下来步入红地毯的，接下来看到就是非常厉害的国际巨星啦！今晚的压轴嘉宾啊，李秉宪、金泰熙。哇塞！李秉宪这次是入围榜中榜亚洲演艺突出贡献大奖，还有我们的金泰熙。错，而且两位都是当选过这韩国最帅以及最美的演员之一。对呀、啊，真的是太美了，而且他们两个大戏《生死迷迭》Iris 将会是星空的台庆大戏，即将要播出了，对不对？播出日期快跟观众说一下。播出是4月15号，大家一定要锁定星空卫视喽！喜欢他们的观众朋友，好好期待他们两个演出，而且两个真的帅哥美女搭在一起，就感觉有火花哎。哇塞，女貌的感觉，周围都已经有这烟火了，啪啪啪的 view。哇，两位国际巨星帅哥美女马上来到我们现场喽！气场感觉不一样了，真的。Welcome，Hello， 欢迎李秉宪跟金泰熙，欢迎。哇，那我来先跟我们的朋友、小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呗。안녕하세요김태희입니다那我知道啊，像他们两个的大戏 Iris 即将在星空卫视作为台庆大戏播出了，不知道两位有没有什么想对中国观众说的话呢？네 Iris 가다음달부터중국에서도방영된다고들었어요그때많은관심부탁드리고요哇，害羞的感觉。那问一下翻译，他刚刚讲的什么？刚刚讲说我很帅吗？是吗？有吗？他也知道下个月马上要播出这个Iris的片啦。非常感谢各位的关心，然后希望大家都支持Iris的这个好的片。那也要问一下李秉宪对这成都的感觉怎样？이번에처음청주라는곳에와봤는데이곳이사천지방이잖아요그래서음식이너무기대돼서어저께잠늦은시간에왔는데오자마자딴딴면을먹었어요我刚问他对这成都，他讲什么？他第一次来到成都，但是他对成都的饮食非常非常期待，所以他昨天晚上到的很晚的时间，但是还是点了个担担面吃过了。哇塞，成都好，更多美食，有很多美景，也希望他们今天可以去看一下。欢迎，谢谢，谢谢，谢谢。哇塞，今天我们最后一组嘉宾也是国际级的，再欢迎我们其他星光大道主持。